刚刚都没。那很少会刮痧，爽了吧？是，这个基本上就是磨损的，没喊他的。刮痧还好，这个我猜的看了。前面的没发生，全部往后面发，它过不了。他人在哪里？我怎么知道呢？我的，你过来跟我去，我就坐车去，我一个人。嗯。